欢迎来到英雄联盟。敌军还有30秒到达战场，碾碎他们。我该给他们带点恐惧。如果那天那个人被起诉了，你也会作为传播者惹上不必要的麻烦。哎呦我的妈！召唤师，全军出击！你怎么老用这个皮肤呀？那我用什么皮肤啊？这个不好看吗？不好看。这好看。大灰狼。没有大灰狼。有大灰狼。没有大灰狼。你看那个狼尾巴。这是虫子尾巴。我刺儿刺儿刺儿，再见。刺儿！动吧！假装懂，其实不言。起立！别吃啊！起立！刺儿刺儿刺儿！你还敢瞪我？我给你个点烟！呀，八滴血，八滴血！哎呦啊！我刺儿刺儿，好闪现啊！他带个传送吗？哎呀哈！起立！我踩你一脚！还是来 AP 的吧，出右装的容易让人砍死，尤其是剑圣这种英雄。跟剑圣出右装不合适。那梦魇为啥要一圈呢？我纳了个闷儿呢。你的嗓音就是世界的祸害。你再拿着计算器等吗？学个二级抠啊！你在先吃谁呢？嗯，我都没动。起立，沉默。起立！刺儿刺儿刺儿！沉默，平给起立死！
界的祸害之一。计算器呢？我来。来人了吧，我一寻思就是来人了，来 come on baby， 啊，来来来来来，剑圣呢，来来刺儿沉默刺儿点烟刺儿起立平 A 平 A 没蓝了平 A 起立沉默刺儿刺儿刺儿起立完了快跑没蓝了哎呀我就不走今天不把它吃了不把这鱿鱼吃了我誓不为虫我就不走我生哎我还生了60 100 160起立刺儿刺儿娘娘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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拿下计算机再来一波回家先来个推推棒但是差点钱差50怎么办误人子弟了不会有人真的不知道6+6等于多少吧我觉得6+6等于多少的人都不知道这个智商基本上也就告别英雄联盟了那个义务教育是怎么出来的为什么不玩幼虫啊推推棒沉默哎我都不太敢上去由于这英雄爆发有点高沉默刺儿刺儿口一行我太高估他了鱿鱼是有秒杀我们的能力的学习等一会儿啊再等个大招养着他他现在是瞎的推推棒沉默刺儿刺儿刺儿起立
本来我想养着你的兄弟，但是不行啊。被我踩死了，慢点踩啊，我们再养他一波。气力，好像有点无敌了，确实是无敌了，等个15秒再吃他一波。嗯，哎呦我有鱼刺儿，起立，兄弟棒让我口一下，车没吃到，半个鱿鱼没了。恐惧，哎呀换了，10秒钟有吃，我们吃个小兵再回家吧。咋的了？谁来了？剑圣啊！剑圣敢动我吗？我还真就不信了，剑圣敢动我一下子吗？先来个法传骸，来个美甲窃魂卷。现在我这大虫子我不太爱出肉的，因为你出肉的也是那么大，出 AP 的也是那么大，你还不如出 AP 的，然后杀人能快点，最后把他一换还是一样大。我腿腿棒沉默可以哈子，起立！这你不给我踢死他？接你手来！把中塔拔了，应该有蓝 buff， 我们去打个蓝呢。现在我已经吃了3个小兵了。这俩一块儿打吧，23-6。20秒有到，我还能吃两个，看有没有人吧，有人咱就吃手人，没有人就刺儿刺儿，没有人就吃点冰。起立，他出永霜了，我都没出那玩意儿呢。沉默，起立，刺儿刺儿，推推棒，口一行，
什么东西的是沉默体力刺儿小丑体力沉默刺儿点燃刺儿刺儿闪现平 A 平 A 哎我靠他技高一筹没 A 过他起立呀、啊、起立还得起立还得在那停一下他还得跺个脚我寻思算了别起立能 A 就 A 死吧起立还得跺一下脚花川班猫着还是来星界驱驰星界驱驰加冷却时间不行要来还是得来个法穿猫着先把穿透做了你就是世界的祸害之一 An enemy has been slain. 谢谢王大娘打小孩的飞机谢谢王大娘的飞机哎呦我来人把鱿鱼杀了给俺们家 ADC 助助兴杀鱿鱼小丑给我跪下了俺们在这等一下剑圣看看能不能等得到啊别点了那么讨厌呢啊这么讨厌厌吗为什么不打我了呢那剑圣开完大招还能停下来的呢不要停下来呀平 A 刺儿刺儿口一哈起立我这也就是我的口啊我没有给你留着我给别人了先来个猫的最后出石像鬼然后把推力棒换成泳霜就是我们最大的形态了然后再来个药先去吃个小怪去十五秒打个峡谷先锋应该没什么问题吧十秒哇口刚刚好马上下班那能让他下班吗我的大爪子上带俩紫色的你是怕别人不知道我有峡谷是不是
好，可以开始吃人了。但是这把说句实话，他有点素，俺们家队友他有点懵。我感觉都用不上我，真的。哎，漂亮，萨米拉死了。弹幕，刺儿，起立，弹幕，平雷，还好我技高一筹。起立，弹幕，跟我俩。走位是吧，我一脚踩死你。先来个猫的，我要去吃人，刘哥你来吗？起立 ，W 闪，口臭攻击。我二连的，起立，沉默，刺儿，起立，变大，哎，怎么不变大呢？头一回这么放先锋，真是头一回。给我杀！我扣一哈。我现在一个大招能吃1214。我赌五毛，牛头应该是死了。哎，我直接撤销，我把那推推棒卖了，可以不？变大，大了一点了吧？没大多少，我感觉，还大了这么一点点。给我吃一个，呀，吃个药那得等一会儿啊，回家吃药去，不吃药它不大呀。你别碰我，你让我回家死了吧，该啊、哦、
你非得要碰两下子。还是得有那石像鬼啊，没有石像鬼还是不是那么特别的大。其实 AP 的跟右的这大招好像没差多少伤害，都是1000多1200多，没差太多。